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盾。今天我的频道多了2样节目，一是废片，相信你们应该知道什么是废片啊，就是这个没有用的影片，但是又有人看的影片，就是废片啊。就像上几集不是有一个影片是烧火柴吗？那个其实也算废片哦，只是那时候没有这个节目，所以就没加。讲第二个吧，第二个是讲鸟话，就类似是讲一些废话啦，只是它不是废话，它也是有用的话，有用的废话啦。不知道怎样形容。如果我在频道遇到酸民的话，用讲鸟话这个节目讲回他那个酸民，当然，对，虽然不是酸民啊，对，讲回酸民，是这样啊。所以我想要多加这2个节目，是因为废片是因为有那火柴的节目看起来蛮废的。就是打算新加废片这个节目啦，然后讲鸟话是以后怕遇到酸民的时候就讲，然后只是讲鸟话有2种，一个是讲酸民，第二个是大概类似聊天这样啦，只是讲一些话，拍个影片出来剪好就上传啦，就是蛮普通讲错的影片啦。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